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从头到脚谈养生今天呢要来给大家介绍一些穴道哈，因为呢我以前学中医是从针灸开始学起的，所以呢认识穴道呢是我的第一门中医的功课。但是可能很多人觉得说我认识穴道干什么？认识这些穴道呢，在某些时候呢非常的好用。也许你非常紧张的事情，透由这几个穴道的调理呢，你就不用吃药，也不用看医生你也不用腰酸背痛，也不用忍受失眠头晕各式各样的痛苦，甚至有时候呢吃坏肚子，肚子实在很不舒服的时候呢，到医院呢，医生也不过就跟你说，你拉肚子了，应该要吃一点这个消炎药或干嘛。可是如果你懂得一点点基本的养生的概念的话，你可以透由按摩，或透由刮痧，或透由这个穴道的指压、按压来得到舒缓有时候呢，我如果吃太饱的时候呢，在家呢我就会跪着为什么要跪着呢？因为我们的大腿呢就整个胃经的所在地。你看那个日本人他们坐在那个榻榻米上呢，他不是用坐的，他是用跪姿的所以呢，基本上我觉得他们的消化系统比较好。我当然不会跪在一般的地板上，我会跪在地毯上，或者是瑜伽垫上。那如果你没有这两样东西呢，那你就可以拿一个简单的地子铺在你的膝盖、你的脚上。因为当我们跪下来的时候其实我们的膝盖跟这个底下的这一个应该说小腿骨，它的压力是很大的。那这个小腿骨呢，如果你跟我一样腿又瘦瘦的，没什么肉，那你跪在地上会很痛所以大家不要轻易尝试。那甚至有很多人是跪不下来的。当你要跪下来的时候，你发现哇太痛苦了，你跪不下来，那也不要轻易尝试，要循序渐进。好，如果你知道呢，做金刚坐就是跪下来，那你两个脚后跟刚好就在你的屁股底下，这叫金刚坐，可以帮助消化也可以减少这个胃疾，像你有胃痛啦、胃下垂啦、胃溃疡、胃食道逆流，只要跟胃肠有关系的，都可以透由这个金刚坐，也就是所谓的跪坐来得到缓解，甚至可以治疗。又或者你在看医生，你也在吃一些药，但是呢，如果你在做这个金刚坐呢，会对你的疗效呢特别有好处。那如果你真的没有办法坐下来，没办法跪坐下来，可是你又很想学习的时候怎么办呢？很简单，拿一条浴巾，然后就把它折到一个好像圆筒状的，那把它放在我们的后大腿压后小腿的那个地方，把一个浴巾呢折好之后呢，就垫在你的小腿上，你这样就可以跪得下来了。那等过一段时间的练习，你慢慢就能够非常标准的跪姿。好，那我现在已经进阶到呢，我可以把双脚再岔开一点，我的屁股呢不坐在脚后跟上，而是直接坐在地上的。那这个是一个更高难度的金刚坐，刚开始也不要轻易尝试，循序渐进，你就会觉得你的胃肠会越来越好。那为什么跟大家分享这个呢？因为我年轻的时候呢，也是有胃病的也是因为生活压力，只要有什么压力很大的事情，我就会开始胃痉挛、胃抽筋，然后胃痛。然后我有好几次的经验呢，是真的被送到医院的急诊室的所以呢，我们能平常养生，不要看医生，这个是最好的选择所以因为我自己有切身之痛，我也知道胃痛起来真的是非常的痛苦，所以呢，我后来研究中医、研究养生的时候呢，我就把几个治疗各种我们常见疾病的穴道呢做了一个整理，然后提供给大家，你可以透由各种方式来舒缓。当然不要忘记如果你要按摩会有摩擦，或者是你要去压它，或者是你要刮痧呢，不要忘记一定要擦油，这才能够保护皮肤那我自己的刮痧棒今天忘了带来呢，我就跟大家讲，你可以准备汤匙。这个铁的汤匙呢，只要它的弧度呢没有很利，不会伤到皮肤，也是可以用的。以前早期的人就是用10块钱铜板、50块钱铜板是一样的道理。那我觉得还有一个更好用、更不伤皮肤的，就是瓷器的汤匙。
就是我们喝汤的汤匙，可是瓷器的那个呢，就更加的温和。然后另外呢，介绍2个东西，一个是有一点像这种按摩棒的，或这个也可以代替。好，这个比方说我们举例来讲，假设你是要按摩合谷穴，那因为这个穴点呢在比较深的地方，所以你平常这样手要按的话，你必须要用你的指甲要把它掐进去，可是那这样子很痛哈，有时候按摩没按好，结果你的表皮已经受伤了，那这样得不偿失，不好。所以我们可以选择一支笔，或者一个按摩棒。然后呢，这个笔呢，重点就是笔芯是收起来的情况下呢，去按压你某些穴道，这样子做按压的方式。好，你把它压着，然后刚开始你觉得没什么，可是你压一定的时间，它就越来越酸，越来越痛，越来越胀，甚至越来越麻。那个穴点的那个反应呢，就酸麻胀痛一直循环来。那你让它呢，就是这样深呼吸，休息一下几秒钟、10秒钟、15秒过后，然后再深呼吸。然后再按压，然后按下去的时候呢，就慢慢吐气。就是当你有这个很多的剧烈的头痛啦，或者是很多的毛病，透由这些按压穴道呢，都可以达到立即舒缓的效果。大家不妨把它学起来，然后试试看。